那么我们说到了一环球的这个创业平台，那么到底有没有人通过认识了一环球的平台而获取了他想要的这个理想收入呢？今天呢，系统就为我们安排了一位分享者，也叫做安琪，他是一位土木工程师，拥有这个硕士学位啊，拥有非常高的这个收入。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让他想要来一环球这里创业呢？我们现在啊，就有请安琪来为我们分享。线上的朋友，大家好，我经理名叫安琪，很开心今天能够和大家分享我为什么要从事一环球这份事业。那首先，先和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我自己。我来自马六甲，在我大学的时候就来到了吉隆坡生活，一直到现在，我已经有了自己的家庭，我有2个女儿。在我16岁那年的时候，也就是到了打工的年纪，我每天放学后就会到百货公司去做兼职。那个时候的我就体会到了工作的辛苦，所以我告诉自己，一定要努力求学，考取好的成绩，就可以进入好的大学。很幸运的，我拿到了我要读的工程系。我是一名拥有硕士学位的工程师。为了增加收入以及更好的发展空间，我在毕业半年后就报读了这个硕士学位。所谓的专业人士，就是专门做到很业的人。刚开始工作的时候，我以为我的工作时间就是朝九晚五，放工后就可以直接回家。可是工作了一段时间后，我才发现到工程师并没有所谓的准时下班，也没有加班钱。工作做不完就必须留下来继续做。我曾经试过，就是加班到凌晨12点。虽然说我是一名专业人士，可是这么多年来，我都没有办法突破我的收入，因为我的收入是由老板掌控的。在工作半年过后，我发现到我的收入和我的储蓄不够养活我自己而已，更不要说是供养父母。而且我觉得我的工作能力有限，为了提高我的工作能力，也希望老板看到了会为我加薪，我就报读了这个硕士学位，以半工半读的方式完成了2年的课程。说真的，那时候真的很耗精神，每天也会觉得很累，而且我必须要牺牲回家乡陪伴父母、陪伴家人的时间。不过，我一直告诉自己，这2年的付出和牺牲可以换到的更多。很快的2年就这样过去了。除了说学到了很多知识，在工作方面上能够帮助到我，也希望就是能够加薪，因为花了这么多钱，就希望老板看到了会加薪，从那边换回来。的确，老板为了我加了28天，当时的我觉得很客观，也并不觉得老板对我不好。可是万万没想到，到了月尾，我的薪水还是会用完，因为需要供房、供车等等。那在我硕士毕业之前，我的同事，也就是我现在的上线，我记得他那时是这样问我的：你对网上创业感不感兴趣？一直以来，我都对这个网络生意感兴趣，所以并不拒绝他的分享。发现他和我分享了整套营养人医学，也让我了解到了职业与事业的分别。职业是做给老板的，事业是做给自己的。那个时候，我便开始接触了一环球这份事业，而且我看到我公司的前辈们，他们都很努力的在工作，就是为了要有一份收入。这让我深深的感受到，职业和事业真的是有很大的分别。我们这么努力的工作，都是在为老板完成梦想。那
为什么人不要努力工作，为自己完成梦想呢？而且40年一个人工作是有很大的风险的，万一我倒下了怎么办？就很像这个疫情的发生，很多人因此失去了工作，没有人赔上了健康。万一我发生了什么意外，我的家人、我的父母，我都还来不及供养，更何况我现在已经有2个女儿了。每当我想到这里的时候，我就觉得心很不安，所以我便开始认真的来探讨一环球这份事业，希望能够把我成功的时间缩短，早点让我摆脱时间、健康以及金钱上的自由。而我的父母和孩子就是我这份事业上的精神支柱。我时常在想，我的父母他们到底还有多少个10年能够等我？而我所谓的奉养父母又要几时能够实现呢？当我下定决心，我就跟紧上线以及系统的脚步，积极学习以及做每日7件事。就在2020年7月份的时候，马来西亚疫情大爆发的时候，我选择离开了打工5年的地方，正式结束我工程师这个专业领域，出来全职一环球。那一环球到底有哪些优势呢？一环球这个崭新的创业平台，不需要资金，不需要囤货，就能够开拓国际市场，而且还是赚美金，让我人在马来西亚就能够拥有4倍的收入。说真的，当时的我是被这个美金收入以及倍增市场学给吸引住的。再想想，这个时候有哪家公司不需要囤货、不需要资金就能够开始了呢？一环球这份事业不只能够做线下，也能够做线上，让我开拓国际市场。只要我有一家分店或是一个顾客在欧洲或是其他的国家，只要我教会他如何做，如何购买产品，我就能够做到24小时无店面的连锁分店，达到倍增的收入。通过我天天在线上发布，我也有了一些陌生顾客是来自新加坡和欧洲的，现在他们也成为了会员，自己在 APP 下单。最后就是我看到这个社会的乱象，每个人都害怕这场疫情会发生在自己或是身边爱人的身上，因为这场疫情它夺走了太多条的人命，也让我深深的体会到失去亲人的痛，所以健康真的很重要。自从我认识了营养免疫学后，我清楚的知道我们身上的抗体它能够摧毁所有的细菌和病毒，我的免疫系统几乎万能，它是全世界最好的医生。而我的使命就是要把这门科学这一个真理让更多的人去了解，好让他们懂得自己照顾健康，不会因为一场疾病或是突发而来的病毒而离开身边最爱的人。那我加入一环球后，真的是有很大的收获。首先就是赢回了健康，我自己也是产品的受惠者。曾经我因为面对荷尔蒙失调的问题，导致经期不准时，脸上爆痘。通过使用营养免疫学食品，我得到了很大的改善，也帮助身边的人赢回健康。我们常常说，要做一份事业，不单单只是能够赚到钱，最重要是能够帮助人。一个家庭只要有一个人认识营养免疫学，就已经很足够了。第二就是我的收入，虽然说我是一名专业人士，可是这么多年来我都没有办法突破我的收入，因为我的收入是由老板掌控的，每年只能够等老板加薪和发花红。但是这份事业让我短短在1年的时间里，收入增加了3倍，超越了工程师打工5年的收入。现在的我有能力购买免费的产品给我的父母、我的家人、
我的孩子使用。有2个女儿，她们都是一环球的宝宝，在我肚子的时候就开始使用营养的医学食品了，所以现在长大了也是很爱喝。第3就是公司的旅游奖励，我相信旅行是很多人的梦想，但是可以去到免费的旅行，这是大家梦寐以求的。在2021年的时候，我成功的挑战了阿布达比的旅游之旅，将在这个3月份和伙伴们一起到全球最富有的国家阿布达比，全程入住8星级酒店，体验国王般的生活。2022年，我也成功的挑战了皇家加勒比5天4夜的游轮之旅，这个是我的游轮初体验。游轮真的很大，我们一群人都在那边拍了很多的照片，很开心能够和伙伴一边旅行一边赚钱。除此之外，游轮上还有很多免费的设施，包括了这个冲浪板、攀岩、碰冰车、射箭等等，也有很多的免费表演。这一个呢是公司为我们准备的阳台房间，每一间房间都是有阳台的，没有一间是便宜无阳台的。一进到去，我们就拍照，也可以在这个阳台这边享受这个海风以及美景。公司也为我们准备了三王冠 VIP 茶会，我们大家穿着花花的裙子，一起拍了很多照片。而且公司还很贴心，为我们准备了1人1杯的这个 Rhapsody， 让我们一起干杯。以前常常听上线说，公司的旅游奖励都有很多的惊喜，这次我终于体验到了。在我们去普吉岛的那一天，公司包办了所有的行程以及再送，而且公司也为我们准备了小惊喜，就是每人都有一份这个小礼物和红包。我们乘坐游艇到达岛，在游艇上，我们一边享受风景、享受海风，以及享受工作人员为我们准备的饮料以及水果。这一个呢是第4天晚上的gala dinner，我们一进到餐厅的时候每一个人都被桌子上摆放着的这个1包的Rhapsody给惊艳到了，一人有1包免费的Rhapsody，我们大家一起拿着这个Rhapsody拍了大合照。而且在游轮上根本不需要担心肚子饿，因为全天24小时都会有免费吃不完的食物。第4呢，就是我拥有更多的时间去陪伴我的孩子，陪着他们长大。我相信这是很多妈妈们最大的心愿。我的大女儿现在3岁了，小的1岁了，我都没有错过他们的成长，我拥有更多的时间回我的家乡马六甲，陪伴我的父母，陪伴我的家人。以前工作的时候，只有到周末的时候，我才有机会回家乡。现在的我能够自由安排时间，要回1个星期或者是1个月都不成问题，因为只要有网络的地方，有手机，我就能够继续开分店。系统注重生命成长这一块，不仅提供了思维培训会，也建议我们看很多生命成长的书。在这里，我认识了生命成长的重要性。以前的我常常会去计较自己的付出和收获是否成正比。通过生命成长，我学会了成败不能问。就好像刚开始挑战阿布达比旅游奖励的时候，一开始我是很没有信心的，也觉得自己没有办法完成。通过和上线的1对1，还有进入生命成长，我认识到了，在做每一样事情的过程中，只要尽心尽力就好，事情的结果则要顺其自然。当我越清楚的了解到什么是顺其自然，我越容易过关，也自然而然的达成了我的目标。最后呢，就是要感恩我的贵人我的上线。
因为他把这个美好的事业带入了我的生命，让我进入进行教育，让我懂得自我成长。人唯有成长才能够改变命运。今天我的分享就到这里，谢谢。好，我们谢谢安琪的分享哦，我能够深深的感受到她的喜悦，让她赢回属于自己的这个自由啊。我们也很庆幸，我们都选择了一环球事业。线上的朋友们，你们有想过5年后想要过怎样的生活吗？你准备好如何应对通膨了吗？现在就是我们创业的最佳时机，马上向各位的上线们讨论研究，掌握一个零风险、低门槛、无需囤货的创业机会。在此，我感谢各位来宾的参与，祝大家都能创造自己想要的收入，达到自己的理想。各位晚安。